我的心里只有你没有他，你要相信我的情意并不假，只有你才是我梦想，只有你才叫我牵挂，我的心里没有他。只有你才是我梦想，只有你才叫我牵挂，我的心里没有他。哎呀，你勾起了我的欲望。刚才你在表演的时候，我就在想拿这个杯子砸你的哪儿，完了能整个把你放倒。我觉着我挺好的，请原谅我已经落伍了，对这种最潮流和另类的表演完全没感觉。你已经很自信，然后很坚持，我也不想对你说什么，因为我说的对你不会有意义的。好，请老师表达你的 yes or no。 叶佩 sorry no no 对不起。